这情谊真是太高超了。接下来，我们将为大家带来查尔达斯。这是一首在19世纪早期诞生于匈牙利的舞曲，全曲分为2大段，前段旋律缓慢而感伤，后段节奏快速而奔放。由蒙蒂创作的这首《查尔达斯》极受欢迎，在欧美重要的音乐会中常被演出。林明辉教授团队有很多老师的学生用这首曲子参加比赛，常常一不小心就获得第1名的佳绩，可见这首曲子的魅力真的无法挡。现在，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这首热情迷人的查尔达斯吧。